希腊发生一列载客火车和一列货运列车对撞出轨事故，造成至少36人死亡，数十人受伤。事故发生在当地时间周二晚上11点半左右，在希腊中部塞萨利山谷附近，距离雅典约380公里，位于雅典和第二大城市塞萨洛尼基北部之间的主要铁路线上。事故发生时，火车上共计有350名乘客与20名铁路工人。警方说，59岁站长被捕后否认有任何犯法行为，并将事故归因于可能出现技术故障。希腊政府首脑在发生史无前例的火车事故后说，一切都表明，不幸的是，这场悲剧主要是由于悲惨的人为错误造成的。他宣布了为期3天的全国哀悼期。据报道，希腊铁路公司由意大利国营铁路公司运营。